大家好，本期视频我们继续分析和预测特斯拉股价在2026年5月11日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特斯拉股价在5月8日走势的基本信息。它的开盘价是416.47，收盘价是428.35，在盘中最高价是在431.20，最低价是在416.39。那在盘中，它的最高值与最低值之间的负值是达到了15个点。我们会看到它的收盘价是在前一日 K 线最高的上方，当日的成交量是6490.19万股，较前一个交易日略有量增。KD 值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不变，那这样的信息说明股价在继续上行的走势中。MACD 双线是继续上行，开口增大，在零轴的上方出现了较前一个交易日更长的绿柱，那这些信息说明股价的多头趋势在继续增强。好，接下来我们来看看 K 线信息。在5月8日生成的这根 K 线是一根含有上影线的实体长绿 K 线，它是一根上涨的 K 线。它所处的位置呢，是在股价强势的上涨中。那么当日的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一个跳空的高开盘。开盘之后，股价即被带离了开盘价，也就是说，股价出现了迅速拉抬。那么上方呢是在430附近遇到了压力，然后我们会看到股价在盘中一直是在当日的高位震荡。那么最后呢，收盘价是收在了当日 K 线顶部的附近。那我们会看到，当日的这个分时图的走势也就是跳空高开盘之后既有多头力量进入，然后把股价带到高位。那么因此呢，当日生成了这根实体长绿 K 线，并且呢在下方呢留有缺口。通常情况下，在连续上涨，然后连续出现缺口的情况下，成交量增，那么说明股价一直是在处于一个强势上涨的过程当中，也就是这个上涨的动能是非常强的。所以出现这样的走势呢，依照目前这样的一个数据，日后股价只要继续出现新高，将会继续维持这样一个上涨的趋势。好，那么我们从 K 线信息解读，在接下来一个交易日，股价将会有继续上涨的走势。我们来看后续股价的走势。首先，我们先来回顾一下前一期视讯我们对5月8日股价走势的预测。5月8日我们预测的两个可能是分先后顺序的。第一个可能我们给的收盘价点位是股价会继续上涨，一个收盘价在419，另外一个呢是在426。那么第二个可能我们预测股价会出现回档，收盘价会在405附近，而实际在5月8日收盘价是在428.35，股价是出现了继续的上涨。那么我们预测的上行和实际的上行不仅在收盘价的点位上相差不多，同时呢走势也是基本相同的。好，那么股价目前出现了继续的强势上涨，所以我们先来看日后股价的上行。那么对于5月11日和之后的交易日，股价继续上行的第一个目标，我们要做一个调整。之前的第一个目标是416，我们会看到这一根 K 线即突破了这样的一个目标，因此呢，上行的目标我们会把它设定在第一个目标会设定在436。我们先把这个水平线移开。那么在到达436之前，第一个目标之前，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高在431附近，它将是唯一的一个压力。那么就像我们刚刚从 K 线信息解读说股价只有
只要是在日后继续出现新高，就会维持这样的涨势。所以这句话也是说，当日这根 K 线最高将是股价继续上行的唯一的压力。好，那么436如果被站上，接下来第二个目标就是452。接下来我们会看到一个非常兴奋的一个目标，也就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也就是第三个目标。那么我们之前说过，这一波多头一旦被确认，股价继续上行的真正的目标就是特斯拉股价历史的最高498。当然，我们说目标是这个位置，不代表股价能够到达这个位置。那么依照目前这样一个多头趋势，通常一旦多头趋势被建立，只要不跌破20日均线值，那么股价将会继续沿着这样一个多头趋势上行。所以我们说日后股价一旦出现回档呢，其实我们要特别关注20日均线值了。当然还有新建立这样一个多头趋势的第一个底，也就是对于目前股价的位置就是364这个位置。好，那么我们刚刚说了上行，我们再来看下行。下行的第一个目标不变，仍然是364。那么在到达这个位置之前其实有很多的支撑，除了各条均线值之外，还有K 线的最低。但是我们在这个地方呢，我们要取两个位置，一个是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低416，这是一个关键标志位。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那么股价将会在这个多头的趋势下进行回档。那么向下384这个位置，也就是5月6日这根 K 线的最低，它也是一个重要标志位，也是一个强支撑。那么这个位置如果被跌破，股价将会进入到深度的回档，也就是说才有可能会去测试364。所以从目前股价的走势来看，416和385这是两个重要标志。我们再来看385这个位置，384哈。那么我们会看到从5月6日开始出现了连三绿，或者叫一星二阳。出现这样的 K 线组合的架构，说明这是一个上涨的动能。一旦出现上涨的动能，那么在这个 K 线组合之后股价会继续上行，或者是至少会有新高的出现，也就是会有高于431这个高点的出现。那么这个K 线组合它的最低将是一个重要的标志，这个位置不能被跌破，一旦被跌破，那么股价将会进入到深度的回档，也就是这个上涨的动能将会被瓦解。好，那这是我们对 K 线信息的一个补充的说明。好，那么接下来我们再来看364被跌破之后，第二个目标就是337，接下来第三个目标就是325，是在这个位置。那么我们从目前股价的趋势来看，337是不能够被跌破的，一旦这个位置被跌破，将会建立新的空头趋势。好，那这是我们说日后股价的走势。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在5月11日盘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之前我们给的观察位是前一个交易日 K 线实体的上沿是在412附近。那么到了在5月8日盘中，股价是跳空的高开盘，一直是在它的上方运行，因此是收在了高位。那么到了5月11日，我们要关注的位置呢，就是5月8日这根 K 线它的实体的上沿是在428附近。为什么要关注这个位置呢？就是如果股价要继续维持这样一个强势上涨的走势，那么在5月11日盘中，股价一定会在它的上方运行。
但是如果股价会在它的下方运行呢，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出现一根在这个地方出现一根休息的 K 线，或者是横盘向上，或者是横盘向下，甚至如果有一些突发信息，也很有可能会出现一个这个高位大幅的反转向下，这个可能性也不是没有的。好，但是我们仅仅是经验的推测，依据这样的一个涨势除非是有特别重大的市场信息，否则不会在这个位置出现一个高位的大幅度的反转向下。因为即使是出现这样高位的反转向下呢，我们认为也会有买盘的进入，或者下方是有非常强的支撑的。目前的强支撑一个是416，一个就是下方的400整数关口，实际上就是5日均线值，这两个是非常强的支撑。好，那这是我们说的观察位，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周 K 线图。好，周 K 线图我们先来看看 K 线信息，在5月4日当周新生成的这根 K 线叫实体长绿 K 线，当然它含有上下影线，并且我们会看到下影线长。那么当周的这根K 线呢，它是一个小幅的低开，那么经过一个短暂的回踩之后，我们会看到呢，股价一直是在5均值上方运行，同时也在我们给出的这个观察位，也就是前高398上方运行。因此我们会看到股价是形成了一个突破，出现了这样一个实体长绿 K 线。那么这根 K 线的收盘价不仅是站上了前面这根 K 线的最高，也站上了前高，也就是4月13日这根 K 线的最高是409。那么这根 K 线我们会看到它是抱有非常大的成交量的一根拉升的 K 线。那么目前股价站上这个位置，也就是说预示着在周 K 线图当中，股价将会有继续上涨。那么如果我们这个用这样的一个推断来说，那么4月13日当周的这根 K 线的最低，也就是450这个地方，已经成为了一个非常强势的一个底部，也就是这个底部是非常不容易被跌破的，因为要想跌破它，目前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低，也就是在384这个位置，这是目前股价的一个底，对，也就是我们所谓说的加引号的护城河。对，因为这是一个非常强的支撑，所以说呢，我们可以把348这个位置，也就是这根 K 线的最低，可以称为叫加引号的叫铁底。对，好，那么我们再来看，股价目前出现了这样一个上涨，然后呢，我们会看到成交量较前一个交易周是量平，那么出现这样的走势呢，也预示着股价将会继续上行。那么股价在上行的过程当中，我们认为我们刚从日 K 线图可以看到，对于周 K 线图继续上行，452是一个关键的位置，然后就是498。那么股价如果在周 K 线图上来看出现回档，新生成这根 K 线实体的中线是在410附近，那么这个位置将是一个较强的支撑。我们会看到20均值会在这个位置，同时新的交易周开始之后，5均值也会被提上来，所以在这个位置呢，将是一个较强的支撑，还有一个它的最低384是强支撑。好，那么我们从周 K 线图解读，接下来一个交易周股价会继续上行。好，那么我们再给出接下来一个交易周的预测。我们先来回顾之前我们对5月4日当周的预测，
我们预测，如果股价收在高位，将会收在418附近；如果收在低位呢，会在380附近。那么周中我们给的观察位是之前的这根 K 线最高398。那么在5月4日当周啊，股价一直是在它的上方运行，因此是收在了高位。那么到了5月11日当周，股价如果收在高位，我们认为应该是收在455附近。如果是收在低位呢，我们认为将会收在403附近，在这个位置。好，那么周中我们要关注的位置是新生成这根 K 线的最高430，我们取整数。因为在接下来一个交易周，如果股价能够在前高上方运行，说明是有多头力量推动，股价会继续延续这样一个强势上涨的一个走势。但是如果是在它的下方运行呢，那么我们认为股价将会在这个地方会出现一根休息的 K 线，或者是出现一个回档。好，那这是我们对周 K 线图的解读。我们再回到日 K 线图，我们来看看技术上的操作建议和规律。那目前我们有一个30%的多头仓位，我们的成本价是在382附近，最后一次加仓就是在前一个交易日的收盘价。那么到了5月8日，收盘价在428.35这个位置，收盘价超过前高，成交量增，在这个位置我们要继续5%加仓。那这样一来，我们的仓位已经达到了35%，然后成本价呢会到达388附近。那么对于这个仓位，我们要给出停利的位置是守5日均线值，是在409到414之间。我们指的是在5月11日开盘之后，5日均线值会到达这个位置。那么停利呢，我们指的是5月1日盘中时段收盘之后，如果股价跌破了5日均线值，是可以停利出场的。停利我们指的是停止利润的损失。好，那么我们再给出止损位，止损位呢，我们守20日均线值，是在390附近，是在这个位置。好，这是我们说的多头仓位。那么我们再来对这个技术上的操作进行一个展开的一个解说。如果我们说是短线操作，那么股价现在出现了这样一个强势的上涨，接下来的一个问题就是什么时候卖出，什么时候我们能够卖到最高点。可以这样说，最高点没有任何人能够将股价卖到最高点。因为是这样，对于我们例如我们现在这5%的多头35%的多头仓位，我们的成本价是在388。那么我们其实在计算利润的时候，我们是用5日均线值去计算，实际上我们的盈利是在409这一块，也就是409减去388，我们指的是在现在也就是盘后时段加仓之后，那么我们的盈利其实就是388到409这个位置，这是我们的盈利。而409上方，这是市场的利润，并不是我们的利润。因为股价在这样一个强势上涨的过程当中不知道任何时候都有可能会出现一个大幅的反转向下，所以呢这一块的利润不是我们的利润。那么我们在这个地方有没有可能去卖出呢？当然我们可以在这个位置卖出获利出场。
那么这个时候在接下来的一个交易日，如果继续出现强势上涨，那么这个仓位这个机会我们就浪费掉了。所以我们要把这个利润一直是锁定在5日均线值这个位置，这个时候我们会稳稳的拿住这个多头的仓位，而且我们可以用这样的纪律呢去就是跟踪这样股价的一个强势上涨，而获得更高的利润，也就是让我们等待5日均线值继续上行，然后我们守好5日均线值，也就是守好我们自己的最高的利润。5日均线值上方的利润不是短线操作或者散户的利润，他们是市场的利润。好，那这是我们对这样一个操作的一个解读。好，那么止损呢？我们止损通常守20日均线值。对于目前我们这样的一个多头仓位，我们是稳稳的获利了。那所以说，在这个股价跌破5日均线值，我们可以获利出场；如果跌破20日均线值呢，我们是可以止损出场。当然呢，我们说，如果从我们目前建立在这个452这个地方，我们是初次建仓，实际上是在这个地方建仓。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拿到了35%的多头仓位，我们也可以继续长期持有，然后呢一直去加仓，然后其实我们会看到股价这个在之前的趋势可以看到，虽然是经过这样一个大幅的震荡呢，股价的走势一直是向上的。所以如果我们是长期持有呢，在这个位置开始建仓是一个非常好的位置。好，那这是我们对技术上的操作建议的一个描述，多头的。好，我们再来看我们总结一下，对于目前的多头仓位呢，停利我们守5均，止损我们守20日均线值，然后或者说是我们长期持有。我们再来看空头，空头目前要守的位置，我们认为就是从目前的股价一直到452，也就是这个区域。当然还有第一个目标，也就是436。那么空头现在的目标，我们认为是384这个位置。那么如果我们把这个空头的两个目标缩小呢，就是目前空头要守300，第一个目标是要守436。然后现在空头的第一个目标要跌破的就是416，要瓦解，首先要瓦解这个强势的上涨，然后呢，它才能考虑384这个位置。好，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看5月11日开盘之后的压力位和支撑位。首先到来的第一个压力位就是前高431，第二个压力位是436，第三个压力位是452。下方首先到来的支撑是416，是这个位置，然后是当日新生成的5日均线值是从409到414，第三个支撑是396到398，是当日新生成的10日均线值。第四个支撑是当日新生成的20日均线值，是从390到391之间。好，那基于以上这些信息的解读和分析呢，我们给出5月11日股价走势的预测。5月11日我们给出的预测也是分先后顺序的。第一个可能我们认为股价会出现继续上涨，或者叫横盘向上。我们会给出2个点位，如果是这样，它将是高开盘或者是很小幅的低开盘，然后股价最低会回踩到426，上方最高会到达435，收盘价会收在
433附近。如果股价最高能够到达443，在这个位置，那么收盘价将会收在442附近，会在这个位置。好，那如果出现这样的上行，它的条件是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低于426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继续的上行。我们再来看下行，下行我们也是要给出2个点位，如果出现回档，那么它将是低开盘或者是很小幅的高开盘，然后股价最高会到达430，下方最低会到达423，然后收盘价会收在424附近。如果最低价到达418，那么收盘价将会收在419。如果出现这样的回档，它的条件是当日在盘中股价是不可以高于430的，满足了这个条件，才有可能会出现这样的下行。好，那以上呢是我们对特斯拉股价在2026年5月11日走势的分析和预测。谢谢大家的收听收看，同时也向各位会员朋友的赞助表示感谢，谢谢大家。